百鸟归林第一章，全村人的老师。在我们村儿，如果你在街头大喊一声老师，至少有3代人会下意识地停下脚步，甚至包括那几只停在电线杆上的八哥。我的父亲在这方圆几里的泥土地上教了30多年书，这是一种很奇特的景观。早晨在集市上，白发苍苍的阿公拎着油条叫他老师；中午在校门口，挺着啤酒肚的巴掌柜叫他老师。到了傍晚，流着鼻涕的小孙子们背着书包，依然脆生生地叫他老师。父亲的课堂里，肤色像调色盘一样丰富，马来男孩阿里，华裔女孩小梅，皮肤黝黑的印度裔少年拉吉，甚至还有几个从泰边境迁来的少数民族孩子。在父亲的教室里，语言的隔阂被知识溶解。他从未翻开过那本边角泛黄的教案，所有的地理经纬、历史烽烟、诗词歌赋，都像刻在他脑褶皱里的纹路，随口一吐便是满堂喝彩。他讲课从不照本宣科，而是讲故事。他讲郑和下西洋的惊涛骇浪，讲甘地的不合作运动，讲雨林里的生态循环。学生们听得痴迷，连窗外的蝉鸣似乎都为了避开他的声音而暂时止息。第2章，笼中曲，夜间魂。父亲的世界里，除了那一桌子的书，剩下的便是他的百鸟园。家里的后院挂满了鸟笼，足足有100多只，那是他的另一个领地。放学后的父亲褪去了讲台上的威严，变成了一个勤恳的鸟奴。他每天逐一清洗鸟笼，换上清澈的泉水，切好新鲜的木瓜或苹果，动作比照顾我还要细致。我曾酸溜溜地跟朋友吐槽，我爸对那些长羽毛的比对我好多了。我生病了，他让我喝热水；鸟儿嗓子哑了，他能熬半宿药。但当他训练鸟儿唱歌时，我便闭了嘴。那是全村最动听的声音。父亲偶尔会从地上的绿荫里随手捡起一片树叶，盘在唇间，不必调音，不必准备，轻轻一吹，悠扬的古风音乐便如溪水般流淌出来，与百鸟的啼鸣汇聚成一场从未排练过却惊天动地的交响乐。那一刻，他不像个穷教者，倒像个统治自然音律的国王。第3章，纯粹的教育者。我曾在他伏案批改作业的深夜，试探性地问过他：爸，既然全村人都信你为什么不开个补习班？以你的名望，咱们家的收入起码翻几番，你也不用总穿这件洗得发白的衬衫了。父亲放下笔，摘下老花镜，眼神里没有责备，只有一种深不见底的平静。我是个教育者，不是个生意人。他指着院子里那些鸟说，补习是给孩子填鸭，而教育是像人。不开补习班，我才有余力去观察每一个孩子的家庭背景、个性差异。那个垃圾性格急躁，我得磨他的兴趣；小梅家里穷却好强，我得护着她的自尊。是把每个人的天赋和弱点都看通透了，再因材施教。他顿了顿，眼神亮得惊人。有时候我会遇到比我更优秀的学生，那一刻我不是嫉妒，而是战栗。作为老师，我的责任不是让他们成为我的影子，而是把他们的天赋挖出来，让他们踩着我的肩膀去到我这辈子都看不见的高处。超越我，才是教育的成功。第4章，毕业是这一生的宿命。每年盛夏都是父亲最沉默的时候，一批批学生领了毕业证，红着眼眶跟他告别。他们会走出这片大山，去到繁华的都市，甚至飞向大洋彼岸。父亲总是坦然地站在校门口，拍拍这个的肩膀，理理那个的领口，说一句：走吧，别回头。我问他心疼吗？辛苦培育了几年，最后都飞走了。父亲笑了笑，转过身去喂他的鸟。他说，鸟儿长齐了羽毛，本就是要归林的。只要他们能在外面的世界生活得稳当，成个好人，走条正路，我这辈子的责任就算尽到了。终结那一曲永恒的哨音。如今父亲已经老了，他的学生们散落在世界各地，有的成了医生，有的成了工程师，有的成了平凡却正直的劳动者。每逢过年过节，村口的小路总是塞满车。那些曾经的顽童带着自己的孩子回来找
夕阳落山的时候，他依然会拾起一片叶子，吹响那首不知名的名曲。那哨音穿越了民族的界限，穿越了贫富的落差，在山谷间回荡。他在意的从不是名利，而是那一份尊师的傲骨。只要这世间多一个好人，他的教育便从未落幕。